这台车的储物空间甚至要让那些你们觉得很厉害的日本 K 卡所汗颜。当然了，你要先接受一下它这个奇怪的设定。我们再来看一下众泰是怎么形容它这台车的实用性的。梦迪勃朗是一台专为家庭打造的两厢轿车，满足了家庭成员6到7人的乘坐需求。我不知道第七个人坐在哪里啊。超大的内部空间使长途旅行绝不压抑，你坐到车里面你真的有一种无法反驳的感觉。部分汽车业内专家表示，以梦迪勃朗在欧洲市场的表现和突出的宽体优势，极有可能在中国汽车市场上掀起一股宽体潮流，导致市场的进一步细分，使宽体轿车成为继 SUV、MPV 之后又一个热门的细分产品。原来当年大众是信了梦迪勃朗的鞋，造出了宽底设施轿跑。所以众泰不仅骗补，他还把大众给骗了，还挺厉害的啊！我们出发吧。你们看到我这个驾驶的机位的话呢，就知道我刚才说他夸。